红薯吃好胜似红枣，这是我给大家编的一个顺口溜。因为红薯既有主食的营养，又有菜的营养，而且它堪比蔬菜中的红枣。冬天每天吃一个红薯，可以达到像吃红枣一样的滋补效果。分享我家的私房红薯汤。原料：红薯、花生、生姜、葱。将花生切碎末，过油炸出香味，放葱花姜末爆炒。将切好的红薯下锅炒一下，放入适量水煮几分钟就可以起锅。这道汤既可以做汤，也可以当主食食用。它可以让我们全身都暖起来。红薯吃多了容易胀气，而这道汤里放了葱和姜，喝汤吃红薯就不容易胀气，好消化。用生姜加红薯煮成这道汤，相当于一道温和的姜枣茶。它温补而且不容易上火，还可以调和脾胃。